快点，我趁你快点，进去。哎，是，我辛辛苦苦把你养大，你是今天对着老妈的吗？你就不怕天打雷劈吗？还辛辛苦苦把我们养大。我们娶不到老婆就是因为你耽误了我们，人家姑娘都嫌弃我们家有你这个又脏又臭的老赖婆。切，是以后你就在这里住了，不许回来，我要打断你的腿。你娶不到老婆该老妈妈我第一次喊妈妈呀，最开心的是你。我第一次离开家，送我的是你。我第一次有成绩，最激动的是你。我第一次绝望时呼唤的是你。我第一次懂事时夸奖的是你。现在轻松了啊！哎，对了，快点给棉花打电话。对啊，喂，棉花，我把我妈赶出去了吗？你赶紧给我们两兄弟带个老婆啊！好的，好的。好久没回来了。什么？哎，那个梅姨怎么还没来啊？啊，急死了！哎，对呀，哥，好久不见了啊！妈呢？妈，妈，我们回来了！妈呢？妈去哪了？妈呢？妈知道了！你们这两个给我等着啊！等一下再收拾你。走。第一次离开家，送我的是你。我第一次有成绩，最激动的是你。我第一次绝望时，妈的是你。妈，第一次懂事时，妈是你。没有你的眼里我毫无喜。妈，终于回来了。妈，还能不笑？眼里变黑了吗？还能不笑吗？哎呀，你笑不了。我要回家。妈妈呀妈妈呀，我想你，是你让我鼓起了勇气。我们约好了，你这两个还是人吗？啊，接着来老妈，妈回家。你两个马上给我滚！这个房子是我之前盖给妈住的啊，父母含辛茹苦把我们抚养成人，你今天竟然敢把妈赶出家门口！你知道什么叫本乡孝为先吗？你知道什么叫三代家中父母吗？父母养我们小，我们养他老，人渣！哥，我们错了，滚！永远不要再踏入我家门半步，滚！